直升机垂降在湍急的海浪中，将落海的飞官吴燕婷吊挂起来。获救的吴燕婷尽管气力快要用尽，她仍然露出微笑，举手致意。这是她2013年同样驾驶 F-16 战机在嘉义外海进行换训，机械故障，她跳伞逃生，幸运获救。事隔一年，她重回岗位，继续驾驶 F-16， 还跟同在空军服役的太太结婚，穿着军服拍下甜蜜照片，家庭幸福美满。吴燕婷，空军少校飞官，31岁，空军官校90期，总飞行时数1039个小时。F-16 战机飞行时数736个小时，超过总飞行时数的一半。最特别的经历是5年前的5月15号，正值海巡联合军演的前夕，驾驶 F-16 战机演训，却发生发动机故障坠海，他跳伞获救，令同袍振奋。是机械故障了吗？还是怎么样？也没有怎么样吧。当时吴燕婷康复后，随即参与调查，更身体力行，重回岗位，继续最爱的飞行工作。他的经验在空军史上非常少有，没想到就在5年后的今天，驾驶他熟悉的 F-16 再传坠机意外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